全球气候变暖的罪魁祸首二氧化碳，大多来自于汽车的尾气排放，因此很多人都将汽车换成了摩托车。但摩托车真的比汽车更环保吗？并不是这样的，虽然摩托车的二氧化碳排放量比汽车小，但其他有害气体如碳氢化合物、氮氧化物、一氧化碳等都比汽车多很多，所以骑摩托车并不环保。据说有位大聪明在乘坐飞机时打了个电话，结果导致飞机出现故障，机毁人亡。但手机真的会干扰飞机的安全系统吗？还是只是一份阴谋论呢？现在的技术已经完全可以避免飞机受到手机无线电的干扰，但是俗话说防患于未然，飞机在空中行驶，哪怕出现一丁点意外都很难施救，所以即便是1/1000的几率，也千万不要在飞行过程中打电话。你知道可乐遇上曼陀珠会发生什么吗？据说国外有2位老铁闲着没事干，用101瓶可乐和523颗曼陀珠编排了一支超级炫目的喷泉舞，这究竟是什么原理呢？这种现象叫做成核效应，曼陀珠表面像月球一样布满了细小的孔洞，当曼陀珠和碳酸饮料结合，每个小孔都会释放二氧化碳气泡，从而产生喷泉现象。经常抢银行的朋友应该知道，在电影《诡计神偷》中有这样一个名场面，一身黑衣的神偷先在保险柜顶端烧出一个洞口，然后往保险柜里面灌满水，再丢进一颗炸药，结果成功炸开了保险柜，并成功拿到宝物。但水底炸弹真的管用吗？管用是管用，但是随着保险柜的爆炸，内部的宝物也会被湮灭，所以炸开保险柜是真的，拿到宝物是假的。据说如果把车载音响开到最大，就会震破汽车的框架，但音响真能摧毁坚固的汽车吗？不会的，试验中利用改装的车载喇叭发出了165分贝的音压，相当于喷射机从头顶飞过，但是汽车也并未摧毁。据说早餐麦片还没有包装盒有营养，就连亚当的妈妈也经常跟他说，但纸盒真的会更有营养吗？食物的本质是碳水化合物、脂肪和蛋白质，通过测量发现纸盒中的各项数值均不如麦片，可以说纸盒没有任何营养价值。亚当妈妈是为了哄小孩不乱吃零食编的谎言。